小等一下。小姐，你要找啥？我今日找你。哦，安尼慢慢看哦。阿舅，好久无看嘞。对啊，真久无看嘞。之前吼，阮厝内底有淡薄仔状况，所以我等你厝内底哦，斗三工一阵嘛。哦，无怪哦，我想讲来这么久无看到你，我就是讲你街道无咧做文具批发嘞。哎呀，无啦，我也是较习惯哦，做我本道的啦。你阿看，我今麦不是回来了吗？啊对啦，啊恁头家有伫无？阮恁上无伫呢。哦，伊无伫哦。那安尼，今麦谁做主啊？敢是你做主？我做主，哪有可能？阮少年头家伫遐。哦，啊你好，是安尼啦。我最近吼挂一笔货，拢是进口货哦，品质真好呢。啊，你嘛知影啦，有门路吼，会当摕到这款进口货批发商吼，是无讲介济啦。真是的，啊是啥物物件看卖？好啦，来，你看，这吼是画图用的啦，我上推荐这组啊。啊，这吼手工加油，来，你看卖啊。看起来袂歹呢。当然啦，我阿将吼，敢若袂高级袂啦，大家拢嘛知影。阿姐吼，我仓库内底吼，阁有剩上买五箱啦。啊，你也要爱吼，全部拢留互你。啊，恁做伙去吼，我会当算你较俗个啦。真实个哦。当然嘛是真个，这机会吼，毋是定定有个哦。啊无吼，看卖恁要先落订无啦？啊若无吼，我等下来问别间店，伊马上就订走个。到时恁也要爱，我遮嘛无啊。阿弟，啊你看下。啊！你这么少年就做头家哦，真无简单呢。啊，无你试下看卖啊，真正足好用的啦。我阿将哦，甲你挂保证啦。看起来真正袂歹呢。对啊。啊，恁爸爸若看到吼，无第二句话一定会揢啦。啊，我甲恁兜哦做生意做这么侪年啊，有新的产品哦，我一定先起来恁兜问看卖下啦。那你好啦，这五箱拢装好哇？啊！你开一个储货单好吧？哦，好好，储货单无问题啦。也毋过这笔货比较特别啦，爱先付款啦。啊，恁现金付完了，我两天了，我就把迄个货送来啊啦。阿江啊，啊，今日是安怎啦？啊，几个月无看尔，都放学袂记啊。啊，阮店的一向拢是开票，哪有迄个付现金的啦？哎呀，活顶啦！啊，这货吼，真正。较特别啦，真若是讲一般的商品吼，我当然买当收票，啊，不过这就是袂当收票，一定要收现金啦。咱这是啊呢，啊，袂参详，一定要收现金。哎，但阮在店也袂走啊。我知影啦，啊，不过吼，我一定算恁作熟个啊呢，我算是了钱咧卖恁呢。啊，我去客户的时阵嘛是拢用现金嘛，啊，我用现金这介绍唔只有法度压遐尼低，啊，我给恁的介绍，恁凊彩卖凊彩谈啊，对不？啊，即摆吼，你现金给我，我随来去传货，两天了我就给送来啊。阿弟，啊，你看，爱付现金呢，啊，不过机会阁足难得嘞。啊，恁现金若是有困难吼，无要紧啦，我来卖给北京啦。啊，谢谢。阿将，那呢五箱要偌济钱啊？哦，这五箱哦，我算恁一万就好啊。无要紧啦，嫌少贵，无要紧啦，我袂落北京啦吼。好，我替你。好。加一万块。谢谢谢谢。我即摆吼货拢卖予你了，你是吼唔通去甲北京店讲嘞，啊那无吼，因会讲我大细心啦，吼。好，那无问题啦。谢谢吼，我来去啊。阿将，啊小姑啦。啊对啦，对小姑。对对对，啊小姑小姑，有，菜点也袂记啊。来来来。谢谢，谢谢哦，多谢哦，我来去啊，孙杰哦，我来去哦，好，这样头家，然后做行李哦。我第二啊，你看，
咱有这么俗的介绍，买到这么好的货，若是卖出去哦，一定会赚袂少。咱进来算看卖。哎、欸，我定义啊！迄阿种不是讲两天就要甲货送过来，是安怎即摆过四天啊，才未送来？就是讲啊，我头头有打电话伊啊，啊，不过我电话一直响，伊响拢无人接呢。咱先借问一下吼，啊，恁最近敢有甲阿种做生意哈？阿种啊？有啊。阿种也早来甲恁推销哦。啊，伊就讲伊转来做文具批发啊。伊是甲恁推销啥物哈？嗯，啊，就一组迄落画图的物件。敢是迄啥物进口的高级画图工具哈？啊，恁哪会知影？啊，伊是毋是佫甲你讲剩最后五箱？系啊，最后五箱，啊，若做伙买吼，啊，伊就会算你较俗的，啊，叫你毋通甲别人讲，对无？陈老板，啊，恁哪会拢知影？因为这话哦，伊爸爸甲我讲过啦。哈？煞毋知哦，咱有这一同行哦，拢去互伊骗去啦。去互骗去？啊，咱嘛去互骗去哦。这阿种哦，伊个大家拢收现金了哦，物件根本都无送来啦，啊，人煞走无去啦。人走无去？嗯，安尼要哪会用诶？陈老板啊，啊，你讲是真是假啦？啊，即摆大家拢在找伊啊。啊，不过也是找无啊！我钱拢给伊安尼，伊哪会当安尼啊？那安尼，咱来报警。已经有人去报警啊啦！是要安怎？这俩种哪会安尼啦？会的哦，咱大家保持联络啊。若是有啥物消息哦，咱就互相通知啦，吼。好啦，陈老板，多谢多谢你。免谢多谢啦，咱大家哦拢是受害者，我先来走。我弟啊，啊，你讲阿种的消息？无啦。我即马了解你侪钱，这事我拢唔知要怎记才好。哎呀，看要安怎？头家连伊都要转来啊！伊若是转来，代志就歹啊啦。阿婆，我即马要安怎做才好？哎呦，阿弟啊！陈老板，有消息啦，找阿种的哟。系啊。我听讲吼，阿种伫个狗狗遐有一间仓库啦，啊我即摆吼要含几个头家赶过去，看是袂当拄到伊啦。安尼好，安尼走我去。OK， 我嘛要去，我嘛要去。阿婆，你顾念好啊，我去就好啊。我来去。行行行，紧行紧。你安尼甲拍，甲好多甲个问题。阿种，你明明讲两天要交货，谁做你讲话无算话？讲啊！讲啊！你讲真笑一下。你到底甲钱摕去倒啊？紧讲啊！紧讲啊！我的钱，拢互交警摕去啊啦！拍！你去跋筊啊！你去跋筊啊！谁做你摕我的钱去跋筊？拍！拍！拍！你给伊甲我讲清楚好无？少年头家啊，各位头家啊，歹势啦，我毋是挑故意的啦。因为吼，阮阿母破病啦，需要一笔真大医药费。我就想讲，我来交警搬一，应该能赚较济啊。谁知影，我这么衰啦，安怎搬就安怎输。你哦。阿种，你来这尼糊涂啦！迄跋筊来赢钱，够算计人。好啊，阿种啊，阿种怕是没安怎啦？对啊，不要乱，不要乱，讲啊，不要乱，不要乱，赢钱啊！好啦好啦，啊无安尼啦，我仓库内底哦，还佫一挂手机簿啊，佮彩色笔啦。
恁拢摕去堵小好啊啦！啊，即摆情形到底是安怎？哎呦，啊，无爱互我对，叫我踮厝苦苦啊等安尼，害我等到外要急死。你看，两个人怎啊双手空落落，怎啊转来？啊钱呢？啊钱呢？哎呦，什么拢无啊啦？什么拢无？迄要怎用的啦？啊，就迄个阿忠啦，把钱哦摕去跋筊啦，啊结果哦叫大家争个头青目肿，阁是咱阿弟去遐救的咧。哈？摕去甲跋筊哦？吼、哦！哎呦，迄种人拍好死好啦，你阁去甲救？迄该拍？吼、哦！我若伫遐吼，我已经加减哼两下给伊，看一看我阿婆吼，看好欺负无？啊，等老板因落去搬，想讲看会当加减补贴一寡。吼、哦，啊，佫有货哦！吼、哦，我等下带我来去，我来甲摕。行。哎呦，阿婆，唔免去啊，去大家嘛搬了了去啊。吼、哦，够奇怪呢！啊，恁脚手唔着较好咧，咱嘛加减要搬一寡转来。我嘛足想要搬啊，啊唔过，阿弟啊，啊你哪会无爱甲搬啦？阿婆，我看就安尼刷刷去啦。刷刷去？迄边哪会使刷刷去？迄足济钱的，你敢知？哎呦，要哪会安尼凊彩就刷去？我看阿忠嘛足可怜的啊。遐个货，也毋是讲介济，着有其他人搬啦。你搁咧甲同情哦？啊，即款人甲钱摕去跋筊，啊，即款人搁咧甲同情？伊嘛是不得已个啊。伊若毋是妈妈破病，需要医药费，我想一定想无办法，毋才会走去跋筊。阿弟啊，你拢咧替伊咧想。阿弟个，阿弟个，吼吼。阿婆，你跟我讲啥？嗯。阿弟啊，啊你是不是有心事啊？爸，我提一个物件给你看。这表格内底有一天的支出特别多，迄是我家己决定要甲汇款给阿忠。嗯，也毋过我无想到讲伊会无交货。听完恁在讲，伊的仓库还够有足济货，能搬转来堵销。我无去搬啦，因为我想讲。迄毋是咱定的货，咱无应该去搬。而且遐尼侪店家拢受到牵连，若是逐一间拢去搬，安尼毋是阁要冤家相骂？伊这囡仔吼，有知影去同情别人嘛？啊，迄间的状况嘛足乱的，我看到阿忠去用拍架安尼，我嘛真唔忍心。虽然讲伊跋筊真无应该，诶，不过我若是想着讲，伊是为着要赚伊妈妈的医药费，佮欠遐尼侪娇小，已经有够凄惨啦。我实在无忍心佮佮伊讨啥。爸，我知影拢是我的唔对，我害店的损失遮尼侪钱，你出国进前。佮特别交代，啊，我甲店会顾好，我煞无做甲到，你一定对我足失望的。爸，我以后一定会佮较细你，是的啊。若是我迄阵伫的，你敢知影我安怎处理？
安怎处理？我的处理方式跟你同款啊，选择爱去街头。啊，爸，你哦，确实是我的囝啦，做得真好。爸，啊，你真正无怪我？我当然嘛无怪你啊。爸，那呢，咱店的损失，迄都刷刷去啊啦，吃亏就是占便宜啊。想到这个，爸爸感觉真有价值。多谢爸无怪我。啊，做生意本来就需要经验嘛，啊，经验需要偷偷累积。你看，你这小婆啊，做甲这么用心，爸爸感觉吼，也真肯定你的能力啦。多谢爸。